春季咳嗽、喉咙痒怎么办？大家好，我是杨双，您的专属营养师。春季是呼吸道疾病、感冒的高发期，尤其是北方，经常刮大风，干燥带来的不适会让人全身不舒服。针对这种现象，偶尔的咳嗽大家不用担心，只是外界病毒刺激呼吸道，机体出现的应答反应。长期咳嗽甚至维持3周以上的时间，大家要去医院治疗，很可能是慢性咳嗽。在药物治疗的基础上，对付春季喉咙干燥、咳嗽，您不妨做2种汤饮，润喉止咳还补水。第一道汤饮是川贝炖雪梨，在传统的中医学上认为它是一种药膳，做法简单，食疗效果好。其中采用川贝、冰糖、雪梨，把新鲜雪梨洗干净，横着切开，然后放入适量的川贝、冰糖、水，然后把另一面盖上，上锅蒸30到45分钟，做好后服用就可以了。川贝是一种药食两用的食材，味苦却具有止咳化痰、清肺热的功效。第二道汤饮是罗汉果胖大海茶。罗汉果被称为神仙果，在《中华本草》中记载，罗汉果具有清肺利咽、化痰止咳的作用，适合因为天气干燥、雾霾、吸烟引起的咽喉痛、声音嘶哑、咽炎发作等。而胖大海味甘性凉，具有清肺热、利咽喉、解毒、润肠通便之功效，用于肺热声哑、咽喉疼痛、热结便秘等症状。本草纲目中记载，罗汉果、胖大海搭配枇杷叶、菊花、甘草等食材制成罗汉果胖大海茶，每天泡水喝1杯，清肺润肺、利咽排毒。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讲得好，请双击点赞，同时点击分享按钮，让您的亲人和朋友们受益。最后记得关注爆炸营养课堂，每天学习健康知识。